席柯文哲遭羁押禁见，律师团三位成员在今天把握律见时间，分批到看守所会见柯文哲，研判应该是要讨论抗告事宜，但是律师团三缄其口，外界就预测了柯文哲很可能会在十天之内的限期之内提抗告，如果抗告成功回北院更裁，但如果抗告失败，柯文哲将确定收押两个月。你要提抗告了吗？有预计什么时候？被羁押的第一天，柯文哲三位重量级律师都来律见，但是否提抗告没给答案。裁定书的部分哦，因为现在有媒体来报道，是你们这边给出去的吗？没有这件事情。反倒是对柯文哲裁定书是否外流严正驳斥。柯文哲卷入台北金华城弊案，二次家庭没逃过，被上铐搭囚车往看守所，但错过了公餐时间，晚餐没有便当，第一餐吃饭团吐司，住进约三坪大的三人设房，一般收容人洗澡是用冷水，但65岁以上会提供热水。柯文哲恰巧8月满65岁，获得每日两桶热水，可洗热水澡。6:50起床，7:10吃早饭，作息规律。而这状况要待几晚？先看律师团何时提抗告。把卷证资料整理起来，那提出抗告的申请，那向地院提出之后，转交给高等法院来进行审理。外界研判律师团应该会在10天抗告期限内提抗告，力拼出看守所的机会。若是抗告成功，就回北院更裁，再次展开检辩交锋。但如果抗告失败，柯文哲确定收押两个月。如果抗告成功，发回到地方法院，并没有这个反复发回的次数限制。所以如果说柯文哲先生他们的律师团队抗告成功之后发回地院，那确实有可能上演两进两出、三进三出等等更多次这样子司法实务的攻防战。这是司法不公，政治迫害。柯文哲9月5号遭上铐羁押禁见，万万没想到10年前的同一天，他牵着太太陈佩琪的手登记参选台北市长，展开从政之路。10年之间的变化让人不胜唏嘘。柯文哲被押，下一步也持续备受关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